各位先生、各位女士啊，欢迎各位今天那么好的日子来到这边。那我们我是国立中央大学科学教育中心主任易台生。那很荣幸，我们中央大学今天有机会和科工馆一起在这边合办这个难得的一次很高明的一些这些有关我们地球科学方面的这些演说哈。很高兴看到各位能够参加来接受这些薪资。那我们今天很荣幸邀请到我们中央大学地科院的院长赵峰院长，他来跟我们介绍这个风中来去，跟我们中国古老的一些传说。那赵院长他是 UC San Diego 拿的博士，然后念完书之后他就到了 NASA 做这个地球科学方面的研究，然后做到那个地球科学方面研究的这个实验室的主任。后来他拿到了这个国际测地学会的会士，我们学校有很荣幸邀请他回到中央大学教书。在这一段时间，他拿到了中国科学院爱因斯坦荣誉教授，然后还有我们台积电杰出教授讲座啊。这非常难得，这个竞争非常强烈的。赵教授还出了很多国际级的一些论文，最新的一期是在《Science》还是《Nature》？那是很非常难得的论文，我们学术界非常敬仰啊。所以今天后面呢，待会儿那个赵院长会跟各位介绍，就是说从他早期一直做研究到现在。他自己有所感，我们中国传统的里面龙的概念，然后这整个的脉络和他自己做的研究一些数据，他把它整理出来，烘托出今天的主题，就是风中怎么来来去去，让我们大家待会儿就会听听看啊，那个赵院长精彩的解说。那我们这个活动已经办了差不多半年了。就是所谓的这个遇见科学讲座，基本上是在台北，然后是南部，然后是中部。那我们今天很荣幸，我们的主办单位之一就是科工馆。我们就请主持人科工馆张博士跟各位讲几句话，谢谢。好，我们非常谢谢那个易台生易教授哈。其实在座。我想很多来自我们的高中的学校的同学，非常高兴各位今天可以到这边来，因为刚开始我也非常担忧，说第一场好不容易争取来的遇见科学讲座在我们博物馆办理，但如果人不好不多不好看，那不就难看了吗？其实我们最重要的原因是因为这个讲题是非常非常的难得。那因为我们对于风的形成，其实我想说，从很小的小朋友到我像我们这样的年纪，其实都很难有一个比较有系统性的了解。今天我们赵院长愿意来跟我们做这样的科普演讲，是一个非常难得机会。那有这样子一个好的开始，下一次我再跟中央大学争取的第二场次来高雄，我们就比较容易可以争取得到。好，我不多耽误各位的时间，因为我时间只有一个半小时。我以地主国立科学公益博物馆科技教育组张美珍好的角色，欢迎各位能够来参加这样的活动。未来有讲座，也欢迎各位可以继续来加入。好，谢谢，谢谢。谢谢地主。那我们这个场合哈，我们是国立中央大学，还有中国时报两个单位一起合作，是由国科会资助的，所以我们要谢谢他们哈。那后面的进行呢，我们就请我们这个计划的实职的主持人，我们中央大学物理系教授朱庆奇博士，请他后面请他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程序。好，谢谢。谢谢大家哈，就是在高雄这个唯一的一场，那可以见到大家，其实非常高兴。我是中央大学物理系朱庆奇，那也是这个计划的主持人。那我先稍微跟大家做一下简单的介绍。我们今天演讲呢，前面这个
讲的时间大概是一个半小时，那一个半小时之后我们会有半个小时的这个 Q&A 的时间。那各位进场的时候手上都有拿到一张这个提问单嘛，哈，所以如果您在这个听讲的过程里头有任何的问题，都欢迎您把它写下来。那在演讲结束的时候，我们会收集起来，然后请赵院长帮我们做一个解答。那赵院长也会从这些这个提问里头选出可能五位听众的这个提问，那我们这边有准备一些小礼物，那也是跟这个地球科学有相关的，叫做看云趣，趣味的趣，很有意思。那另外要跟各位就是预告的，就是今天这场讲座的记录哦，会刊登在两个礼拜之后的中国时报，那周日会有一个科学专刊。科学专版，那也请各位留意。那另外在科教中心的网页上，那各位回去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这个现场是网络直播的，所以说待会如果有照到各位的话，你的亲友可以在网络上看到您。那这是一个网络直播。那另外就是活动的整个花絮我们也会记录在我们科教中心的网页上，也欢迎大家随时去点阅，然后后续的很多活动也可以参观这个科教中心的网址。好，那我就到讲到这边，我们现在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赵峰赵院长。今天谢谢大家来。今天我刚才也跟老师谈提到，我今天要讲的内容呢，其实我说跟大家讲是讲故事啊，我就倚老卖老一下，说赵叔叔讲故事这样子。刚才易老师也提到啊，就是说这个是我今天讲到的这个题目呢，既然是讲故事呢，当然是凑了这个组合了很多各方面的这些小故事组合起来，但是最后呢是会有一个可以一个主轴的一个脉络啊，那可以跟大家稍微有一个概念，就是说我们今天要讲到的东西呢，很多资料来源呢是收集来的中国古时候的传说、古时候的记录。我们要看一个很有趣的这个问题呢，是龙到底是什么？然后最后我会讲到很多新的地球科学方面知识，来验证说我们提出来这些想法呢，我觉得是蛮有趣的一些内容在里面啊。所以说是讲故事，假如大家最后觉得说这个赵叔叔讲的还有点道理的话，那我当然很高兴。假如到时候大家会觉得有人觉得说不太像，然后就那你就发问啊，这边我有五本书来鼓励大家发问啊。这里我先讲，这里我用了一个副词叫做风中去来啊，而不是来去，最后可能你可以感觉到说为什么用去了又来哈。这里其实有一句话，这个不是我发明的话，这是一支美国的民歌，其实我们年纪有一点年纪的大家都知道有这首歌哈， The answer is blowing in the wind。 最后我们可以看看这个为什么我是觉得说用这样的一个题目啊，这是哪一个，我用这个。好，那我先有一点点就是把大家这个引导一下，这个在这样一个问题上面啊，我们大家都知道什么是龙，对不对啊？我们中国人尤其这东方人都知道什么叫龙。其实你自己在问自己说，你真的知道龙是什么吗？其实没有一个人知道龙是什么，对不对？所以我们提出这样一个问题的话，你也许会想说龙就是龙嘛，有什么好知道它原来是什么，或者是它来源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要想要问的问题哈。这样一个问题呢，可以说是一个很老的问题。为什么？因为我们从文献里面，我待会会讲到，就是说，其实早3000年前就已经中国人不知道什么是龙了，不是说各位才不知道的，很早人就不知道。那为什么现在我们又问这样的问题呢？这其实又是一个很新的问题。为什么？因为真的我们到了现代，也可以说是上一个世纪吧，20世纪才开始呢，有人真的把这个问题拿出来当做一个问题来问，说龙是什么啊？所以这样一个题目呢，拿到我们面前的时候呢，
我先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呢，是引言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本身哈，跟龙还不是直接的关系。我们讲到龙，待会我们当然会讲到，就是说你想象说龙是什么那种龙。我现在要讲一个另外一种龙，啊，是中国古代就有的一种传说里面的龙，那不是我们讲到我们你想象的那个龙哦。这个龙啊，有一个名字叫做烛龙。哦，蜡烛的烛，我拿这个当作一个例子，给大家作为一个思考的一个这个思路啊。这个是什么东西呢？这个出现最早呢，是在大家都知道中国有一部很老的这个传说故事的总汇编这样一本书啊，叫做《山海经》啊。你到书店里去买，一买就买到啊，有30000多字哦，都是一些条目，很短很短的一些小故事。包括大家都知道的什么女娲补天啊，嫦娥奔月啊，那个最早的来源就是从这本书来的啊。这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一本书，也不知道谁写的啊，大概是3000多年前的人收集出来的，也不知道是讲里面讲了一大堆奇奇怪怪的事，也都不知道是什么。这里有一个例子呢，就这里这一个条目里面讲到就是烛龙，我待会跟大家解释一下。不过我先跟大家再讲一个更浅显的一个例子。这个山海经里面啊，譬如说他讲到一个故事，讲到一个就一句话，他说在西域某一个什么山上面啊，有一种很奇怪很漂亮的蓝色的鸟这样子。他说那个鸟呢用4个字叫人蛇能言，他说会讲人话的。然后你想说这又是胡说八道，这整个书都是传说的，这里面怪七怪八是一大堆，这个又是一个胡说八道的。可是他后面就加一句，据说名曰鹦鹉。你说对啊，他不是胡说八道啊，他是真的有道理，他真的在讲一件事情啊。很多这种记录啊，就是说你假如说你从来不知道鹦鹉是什么也没见过，你就会说这个胡说八道，但实际上不是啊。这个烛龙又是一个例子。他讲什么呢？注意啊，我们等会会回来，他是北京里面讲的事情啊。这个山海经里面分东南西北，海外海内这样子啊，山啊海啊这样子分的。在北京里面讲过这样一句话啊，他说在某一条河流啊，这条可能是蛮北边的某一条，这都有考证的。它的北边有一座张伟山，现在认为张伟山就是在陕西的阴山啊，有神，那个神呢是人面蛇身而翅，啊，翅就红色了，就是很彩色的，身长千里啊，注意到身长千里，然后有说他的长相，他说他眼睛闭起来的时候呢就是晚上，眼睛睁开的时候呢就是白昼，这很奇怪啊，不是什么太阳的白昼或者晚上。他不食不寝不息，最后说他这种龙呢叫做烛龙。注意啊，他是在北方，身长千里啊，跟那个日月的跟这个白昼晚上都有关系的。这个到底是什么？但是讲什么？是不是就是传说的胡说八道的之类的？假如说我们就根据他讲到这些北方当时的中国人对北方的概念是什么哈？北方当然往中国往北，还有更北更北还有更北嘛哈，往外去的话呢有各种传说，说北方最北边是什么样子啊，最早的这些记录都就在某些书里面都可以慢慢找到的。其中有屈原写的楚辞哈，里面那个天问那一个著作里面，这个著作本身也是很有趣，他把各式各样的古时候的人物、古时候的传说拿来问，说到底那些在讲什么？啊，其中也讲到，烛龙的这件事情。他说他真的想不出来烛龙到底是什么，啊，怎么跟日月都有没有日月？为什么它天上会发光？啊，为什么有这种龙？再往其他的这个著作里面就会讲到北方什么样子，开始就会有你就注意到了啊，北方更正北，这个还要更北，这些名字就很奇，越来开始奇怪，寒蛰啊，有鸡冰啊，有微雨，这个注释说不见日啊，然后什么有不世之冰
啊，像北极这种名字都出来了哈、啊。你看他写的这些注释里面，就表示说中国人当时是这3000多年前啊，对很北方的概念，其实很都是靠一种传说啊。我顺便跟大家讲，大家现在我们都知道，只要你超过北纬66.5度，就到了所谓北极圈了啊。你进入北极圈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情形？那个地方没有白，不是24小时一天哦，那个地方是半年都是白天，半年都是晚上，大家都知道嘛啊。所以在这里很显然他已经讲到这样的事情了。这个它的晚上跟白天，这么北方哈、啊，其实不是跟太阳有关系的，而不是那个24小时这个关系的，它是很长很长一段时间都是晚上，很长很长一段时间都是白天，所以它比较能够让当地的人更感觉到的是说这些地方啊，真是不见日啊，有不世之冰，就是因为这个现象蛮奇怪的，那个时候人不知道是为什么。好，我说这烛龙的这个事情呢，这是烛龙的描述，这是烛龙出没的地方。现在哈，我很快的跟大家讲，其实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当时记在这里面的烛龙，20世纪以后，科学家已经开始认证说当时在讲什么。现在我们知道他讲的就是极光，在北半球看到的当然就是所谓北极光。北极光呢，你要是在很高纬度的地方，在某一暗夜里面，假如是这个太阳活动比较这个激烈的日子啊，在那时间会有运气好的话，会在天上就看到这种现象。我相信大家在书里面电视上都看过啊，北极光，这当然都只是照片而已，假如你拍成影片的话，这些东西就是在天上这样子，像一个光影大秀这样在那边舞动的啊，没有声音啊，没无声无息，就是天上这个发亮在那边飘舞，非常漂亮的啊。这个就是照我们这个思路过来呢，这个就是几千年前记录写下烛龙那个记录的那些人他看到的现象。你说几千年前的人看到天上有这个东西，他当然不知道是什么。但是这个东西对他来讲是非常有震撼力的东西，他最后的结果是什么？他们把它记录下来，形容了一番，然后不知道怎么办，说这个是一种龙，叫它烛龙，因为又不是我们平常想到的龙，所以又有一个特殊的名字叫烛龙。这样子的东西啊，你可以把它，你可以把这个过程想一下，就是一个没有科学知识的先民。看到这么奇怪的天象，这不是普通的天象啊！看到这个东西，你最后怎么办？啊，他们的做法，他们的办法就是把它归成一种神，一种龙，叫烛龙。然后最后呢，把它记下来，崇拜过一阵子，后来就没有了。啊，我告诉大家为什么会没有。不过我们回头看一个记录呢，我这个也是在。看书里面发现，哎，蛮有趣的一小段记录哈。这个记录是司马迁的《史记》里面，不是他自己写的本文里面，但是后来有人注释的时候呢，在《武帝本纪》哈，就皇帝的时候呢，他记了这么一段，我觉得蛮有趣的。他说，皇帝的母亲哈，他名字蛮奇怪，叫傅宝，啊，他跑到郊野去，这可能都有一些物质这些字。到郊野去呢，看见天上啊有大殿，有别的书写大霓，不管是什么，他形容说这显然就是天空在发亮的一些东西，所以也是长条形的东西。注意啊，绕着又是北边啊，绕着北斗某些星。他看到这个现象啊，后来就怀孕了，怀了24个月才生皇帝啊。当时。可是这个重要记录是这么一句话，这见到这样的东西绕着北方的一个星，这是夜空里面，这显然不是闪电，因为这是人家看到星星啊，这不是下雨天，这是晴天，但是暗夜里面
她看到了一个这样的东西，最后呢怀孕生了皇帝。所以我在想说，我们不是说中国人是龙的传人吗？好，以这样的记录来讲，那嘿，皇帝又是我们这个中华这个祖先，那我们讲的龙是什么龙啊？不就是烛龙吗？他这里描述的其实就是烛龙。那烛龙又是什么呢？又是这个极光，我们好像都是极光的这个后代哈、啊。这个是开玩笑讲的。我现在再继续把这烛龙这件事情呢，再稍微引申一下给大家看，说现代到底怎么样？这是现代我们知道烛龙所谓极光啊，它的来源是什么？这是一张卡通图啊。我们地球假如在这里的话，这边就是很遥远的地方，有个东西叫太阳嘛啊。太阳有所谓的太阳风啊，除了光啊、热啊，我们都感受到嘛啊。实际上它还有很多所谓带电的粒子，像这样子的东西就从太阳四散出去啊，叫太阳风啊。那假如这太阳风朝着地球来的时候呢，这些太阳风当然就会打到地球上来了。但是地球外面大家都知道有所谓的磁场，这太阳风经过在磁场的时候，磁场把它挡住了，挡住的结果呢是它就从两边跑，有一些呢就从这个南北磁极的地方会跑进来，跑到地球里面啊。现在认为它实际上是跑到后面再绕回来，不管怎么样就会从南北极的这个所谓这个磁北极磁南极的附近啊，会进入地球来啊。那些带电粒子进入地球以后就是跟那个空气里面的这些分子就撞击啊，撞击以后呢就会这个激发，然后就发光，就跟大家看到那个日光灯那个原理是一样的啊。这个发光的时候呢，假如说我们从卫星上看整个极光它的分布的情况是什么样？这是某一次在2001年的时候，某一次这是太阳活动比较强的时候啊，这在某一次这个北半球的冬天的时候呢，从卫星上很遥远的卫星上拍出来一张紫外线的照片，看起来呢，看到的是什么呢？这一大圈全部都是当时那一个晚上在发生极光的地方。这个是差不多中间的地方，就是我们现在的磁北极，我们真正的北极旋转北极差不多在这里，磁北极差不多在这里，绕着磁北极蛮大一圈的，就是外面这些带电太阳风粒子进来以后跟空气互相作用以后，有这么一大圈，当天晚上都天上都在发亮，都在有这个极光的现象，在地面就看到刚才那种照片那个样子。这个是我们是目前现在的极光的一个分布的情况是这样子。所以你看啊，这里其实是加拿大在这里，美国在这里，其实这一次的事件即使在美国晚上都可以看到啊，假如是没有云的话啊，像这样的情况。这个现象啊，再稍微再解释一点点。这张图里面是加拿大北边一大堆岛嘛哈，真正的这个旋转北极在这个图的上面啊。这个蓝线是磁北极过去差不多100年的轨迹，磁北极不是刚好就在北极啊，它只是在北极附近哦，它跑来跑去的哦。我们过去100年的记录是发现呢，从加拿大的北方还继续往北边走。100年走了差不多1000公里了，这个很快的啊。磁场是一直在变的，在这么短的时间里面，已经走了1000公里了，现在还继续往朝真正的北极的方向走啊。这个东西走继续下去的话，也许到下一世纪，可能都还不要到，就已经磁北极就会跑到亚洲这边来了。这个我讲这是做什么呢？你看刚才的这个图哈。以现在来讲，那什么地方可以看到北极光最容易看到呢？是在美洲那一边，在西半球，因为这个磁极是在西半球那一面，所以在比较有人住的地方呢，在西半球比较容易看到。
因为中国这边或台湾这我们亚洲这边不太看得见的，原因是因为你必须要跑到极北极北才看得见，啊，但是同时呢，你也知道磁极其实在跑来跑去，所以我就回到刚才那个竹龙那个问的那个问题，说几千年前的人在中国的北方就看到有极光，现在你去看非常少见，看不到，因为都跑到美国这边来了，美洲这边来了。但是磁极又实际上是跑来跑去的，三千年前在哪里没有人知道，我们只能猜测说它既然是跑来跑去，在亚洲，其实你完全可以相信说以前在很多很长一段时间里面确实都可以看到极光的，在那个时候北西半球反而看不到啊，就这样一个现象，这当然只是一个猜测了，但是至少可以很明确的就是解释说，哎，为什么以前我们老祖宗看到极光，我们现在就看不到？不是看不到，是磁极跑掉了，跑到美国这边来了，啊，是这样一个，应该是这样一个过程啊。所以对竹龙这个，我可以写一个小小的结论哈，说，嘿，竹龙走掉了，是我们老祖宗介绍给我们的这个神啊，走掉了，他走到哪里去了？走到北美洲去了。还会回来，现在正在回来当中，啊，我们那个磁极现在很快的在往亚洲这边跑嘞，啊，这个是一个竹龙的故事。但是呢，我想用这个例子给大家做的是什么？就是一种思考的方式，就是说过去几千年有曾经有这样的传说，有这样的记录，不知道是什么，什么时候才慢慢了解它是什么呢？现代，所谓现代，也就是最近几十年，我们懂了这些。刚才讲到科学知识以后才知道说有极光这种现象，然后才回头去想说以前人看到的是什么，一对就对上了，然后还可以甚至还可以有相当的解释说为什么后来没有了，把这个过程当作一个思维的一个架构呢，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那龙到底是什么。好，假如我们说龙，好，我相信你脑子里就会出现这种东西，对不对？这是一定的，我们中国人的龙的概念就是这个。现在我希望大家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个忘掉，把这种概念从你脑子里把它丢掉，因为这个是很后代，几千年了，我们讲几千年历史，这个是最近一两千年才变成这个样。在这个以前，龙是什么概念啊？不是这个样子。我们要看看是什么样子。我们要讲的，也就是最早的那个，我们要讲龙的起源嘛。把这个先忘掉，啊，我们要讲的是它的前身是什么，啊。我们先看龙不是什么，啊，我们先把这旁枝先把它清除掉。龙不是什么，龙当然不是我们现在。所谓的这个恐龙嘛，啊，这个恐龙是真正存在过的，6500万年以前，经过一次大撞击以后，啊，一个陨石大撞击以后，全部都死光光，就是那个东西，对不对？这个大家都知道，很多博物馆里面你去看就有了，啊，这是 dinosaur， 英文是 dinosaur 啊，这个是这个字的来源。这个我们讲一下，当然不是这个，啊，实际上呢，西方也有所谓的龙，哦。西方当然不叫龙啊，它就叫 dragon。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呢？我们中国人当然把它翻译的话，也只好叫这是西方的龙啊。花一分钟跟大家讲这个西方的龙是什么样子呢？当然你就会知道啊，有电影里啊有看到过西方的龙都长这个样子的。它的意义代表就是一种邪恶的这个代表啊。都是有翅膀的，有个长尾巴的，很凶猛的。实际上在动的情况之下，它是喷火的。啊，这个电影你都看过吗？啊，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我不知道。啊，这个当然也有人研究。这个东西跟中国的龙有没有什么关系呢？我也不知道，也没有什么人研究。但是我发现一件蛮有趣的现象，一个事实是这样子。大家看这个西方的龙长这个样啊。这些哈，啊，是汉朝的时候，汉朝离现在2000多年以前，到2000年以内啊，那一段时间，
汉朝的时候，一些古墓里面的砖头上面刻的龙的形状，不是都这样啊，就是发现有几个是长这个样子的，很奇怪。你看这，譬如说这个还更这个更形象了，它是长翅膀的，而长尾巴的还弯起来，这个样子跟这几乎一模一样。这个有喷火，这当然你没办法把它弄喷火了。但是这些东西很明显的就是同样的东西哦。这是西方的龙，这是中国某一些龙在汉代的时候出现过这样的形容它，后来也没有了。啊，这中间是不是有什么关系？我也不知道啊，我没有在研究这个事情。但是把这当作一个蛮有趣的例子给大家讲一下。现在我还在讲说龙不是什么啊，我们继续讲龙应该不是什么。这里也有一个例子，这个是1987年的时候，在河南哈、啊，在濮阳西水坡出土一个6000年前的新石器时代的墓，啊，这个墓呢，现在被大陆的考古学家叫做华夏第一龙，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说的这个东西。这个墓里面呢，当然有一个主人呐、啊，旁边还有一些比较好像小孩子一样的骨头也骨架也在那里。这个旁边啊，各用了一个所谓蚌硕、啊，这当然是现在的名字啊，就是说他用蚌壳的壳子啊堆起来，堆一个样子。左边一边堆了一个动物，这个很显然是老虎。这个是什么呢？考古学家就是说啊，这是我们发现最早的龙的形状。这个当然没有证据啦，就是说这是想当然，我觉得啦哈。其实我觉得这哪里有龙，这不就是一只鳄鱼吗？这中国这个中原哈、啊、其实一直都有鳄鱼的，到现在都有，叫做扬子鳄，你现在已经快绝种了啦。我待会稍微介绍一下扬子鳄。这个摆一边摆一个，这是陆上最凶猛的动物，这是海水里面最凶猛的动物，这就是你平常生活的这个环境里面有的东西啊。啊，一边摆一个，我觉得很正常嘛。为什么说这个是龙？我真的不知道了啊。另外一个呢，也是在这附近，有另外一个蚌硕的墓，这个里面呢，也被解释成这是一只老虎，这是一个人骑在一只龙身上。这我也不知道，这是考古学家这样讲，我不知道为什么说这是龙啊。好看，我看就是一个小孩子骑在一匹马上面，看起来，而且是这都是蚌壳这样堆起来的，看起来是有两个人，一个人在这边就堆了一个老虎，说或什么动物，另外一个人就堆了一个这个东西，旁边就剩下一大堆蚌壳堆在那里，啊、哦，显然这个人走的时候还踢了一脚，把他踢乱七八糟这样。不知道是不是那个工钱给的不够还是怎么样，不过我的感觉是你看到这个东西，现在这个考古学家就说这是骑着一只龙，然后这些代表了天上的星座，我真的不知道是为什么会这样解释啊。这很原始的人，我觉得他就是在做一些很形象的东西就是啊，所以我觉得这种都可以拿出来作为质疑，就是一个疑问啊，就是说即使有人认为这是中国最古老的龙的形状啊，这个也是龙，这个也是龙，我觉得不见得啦。好、啊，那龙不是什么呢？还有很多，有一些理论，这是讲到20世纪了，开始有人问说龙到底是什么的时候，开始有一些理论出来了，很明显的、很直接的一个理论说，龙是不是就是蛇演化出来了？蛇慢，这个形状很像嘛，啊。这个我待会讲的时候会讲到说很不像，很不可，我觉得很不是。蛇就是在地上爬爬的东西，我们现在讲的龙是在天上一个非常庞大的东西，蛇真的不像。待会我还继续会多强调一下。还有一种说法是不是就是鳄鱼？鳄鱼这个东西呢，实际上以现在的科学知识来讲啊，鳄鱼这种东西实际上有分为两类啦，一类叫 crocodile， 一种叫做 alligator 啊，这种是
嘴巴比较短的，那 alligator 是嘴巴比较短的 ，crocodile 也嘴巴比较长，可是样子就是鳄鱼的样子。在中国古代的记录里面，不太有鳄鱼这个东西，啊，原因是因为 真正的 crocodile 这种东西，在中国古时候是有，但是都非常南方才有，啊，中原没有的，这个是比较热带的东西。中国中原是有一种鳄鱼呢，是 alligator， 跟美国的那个鳄鱼是同一种、同一类的啊。中国古时候不是叫没有"鳄"这个字啊，叫做这个东西写起来像这个样子，这个念"驼"啊。中国这个古时候记录从最早最早就一直有讲到什么是"驼"啊，甚至以后要解释什么是"鳄"的时候，都说"鳄"就长得像"驼"那种东西这样子。啊，驼是一个很常见的东西。实际上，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中国一直在叫驼的东西，就是现在还存在的扬子鳄。扬子鳄这个名字本身，你一看就知道，一定是外国人叫的。啊，因为长江叫中国人有一个另外一个称叫扬子江嘛，啊，外国人就用了扬子作为长江的代表。啊，长江流域的鳄鱼呢，现在很少了，几乎已经快绝种了。叫扬子鳄，这是我到湖北有一个保育一个区里面照到这个鳄鱼的扬子鳄的照片啊。扬子鳄通常也就这么不大，从这里到这里大概就跟一个人差不多大。这是一只公的，特别大的，在那边睡觉啊。其实不是那种特别大的啊，扬子鳄并不是很凶猛的，过去的记录也都是这样讲。那它是不是就是我们讲的龙就是它呢？我想我们待会也会注意到，我觉得很不像，这东西也是在地上爬来爬去而已，哦，还有人说是不是海马？这当然有点开玩笑了，只是那个样子看起来有点像海马，怎么可能说海边那个海马最后变成一个龙来那边去崇拜？不太可能的，哦。还有一种说法比较盛行的呢，叫做图腾说，我想大家都可能听说过，啊，这都是二十世纪才有人这样提出来的，啊。说起来的时候呢，是说，这个过去每一个氏族，它都有它所谓图腾，然后有我的图腾是蛇，你的图腾是马，你的图腾是老虎，最后拼了这个氏族中间兼并到最后呢。就出现一个大杂烩的一个图腾，这个形状呢就像龙，啊，在汉朝以后呢，有这样的说法啊，说九四路就叫做九四啊，我们说他说要形容龙是长什么样的时候，有这样的一句话，蛮有名的一句话，啊，九四路啊，头上有角像鹿一样，头是驼，这个驼是骆驼。我觉得这个都是写错了，我觉得你看那个龙的头绝对不是骆驼的头，而是鳄鱼的头，而是这个驼，这是我觉得啊，我不知道，因为古时候抄书啊，都这是抄的，互相抄，传用口传下来写下来，很容易错的，同样音的东西是会写错的，掩饰鬼，我觉得也有地方说掩饰兔，我觉得应该是兔啦，啊，这样凸出来圆圆的。什么掩饰鬼？谁见过鬼眼什么样？大概都是写错了。你看这个字的样子就是一模一样的，传抄以后就会错了。脖子像蛇，腹是肾，这个肾也是蛮有讲究的，不知道是什么。啊，后来的书上说这个肾是一种大的蚌壳，啊，白白软软的那个。所以它的肚子有点像这个东西，这就海市蜃楼那个蜃啊，啊，有人说海市蜃楼那个蜃是什么东西，其实也都值得研究的，啊。为什么它就是跟海市蜃楼有关系啊 ？Anyway， 它在图腾说里面就是说有，其实它的这个理论就是说龙啊，龙就是各种动物啊，这么一大堆动物拼起来的。为什么会拼起来？是因为氏族中间的兼并到后来把图腾都融合起来了，这个我觉得蛮有争议的，啊，这个不是我说有争议，一直都很有争议啊，这种说法。
我注意到一件事情是说，中国其实过去氏族中间哈，就是每一个这个，或者说他的这个种族，不也不是种族啊，就是一个酋长，就是一坨人，就是他的，他就有一个图腾嘛。我觉得蛮奇怪，是说，假如这个东西是蛮重要的一个东西的话，中国这古时候对于这个啊先人，对于这个祭祀，对于这个其实很慎重的。但是中国没有这个字，根本没有一个字是说代表图腾这个意思。那我们现在图腾是什么？是翻译名词。这个图腾两个字，你看也不像中国名字嘛，对不对？就是这个北美印第安人的名字，他们有这种概念，他们的叫那个东西的发音大概就叫 totem 这样的一个东西啊。全世界现在就用这样的一个名字，然后中国人再把它翻译回来，说有这样的概念的叫做图腾，这是一个翻译名词。假如是说中国本来就很重要的一个东西的话，不可能连个名字都没有的。哦，我相信大家可以理解这样子。这个理论里面，我觉得很多很牵强的事情。这个是讲说，我们现在还在讲说，至少我觉得哈，龙不是这些东西。好，是前面几个都是动物，或者有假的动物啊。还有的理论是说，是不是一些天然的现象、自然现象？有一个常常会被提到的是，是不是就是雷电？哦，雷电很震撼哦，哦，你看到也不知道是什么嘛。但是很多情况之下，你会发现它其实古时候记录不是在讲雷电，啊、哦，实际上雷电其实虽然很震撼，可是实际上太普通了。大家都没隔几天就至少在这个暴雨季节里面常常会碰到，没有什么太神秘了。而且中国人本来就有什么雷公电母嘛，早就已经发明人去凑数了啊，跟龙可能不太有关系。还有一种是说会不会是极光？现在我们知道，对，有一种龙就是极光，那个龙不是我们现在想的那个龙哦。那是另外一种龙，叫做烛龙，这是我们刚才讲的。还有的人提到说，会不会是红跟泥？这红泥跟这个龙实在也不太像啊。那个红也没有动作，就这样出现，然后就没有了。然后你觉得感觉是什么？就是一个彩色在天上这样子，然后就没有了。那个跟龙其实真的很，我不知道。这个中间怎么会斗上这么密切的关系？但是有这样的一个理论，啊，说红会不会就是龙的来源？还有的呢，就开始又更越来越比较牵强，更牵强了，是不是讲说月亮会不会是龙的来源？我往下讲的话，等你回头再看一下这些事情，真的越来越不像。还有的人说，是不是松树？松树有的长得奇形怪状的啊，会不会是龙的？这都是以现存的理论哦，20世纪以来的啊，我只是把它收集在这里。我们最后回来看看，说哪一个比较像？还有一个，我刚刚说哪一个比较像？当然，最后你会发现，我觉得是哪一个都不像啊。但是我现在要讲到的一个呢是。这句话的代表云从，这是《易经》里面的话，云从龙，风从虎。好，这个云跟龙中间有没有关系？假如说你说也有人也有理论啊，就是说龙的来源就是云，千变万化在天上，对不对？有大有小，还有各式各样的相伴随的一些物理现象，又刮风，又下雨，又闪电。很热闹啊，会不会就是云啊？我想这个也不太可能啊，云太普通了，你整天回抬头都看到是就是云，各式各样的云，稀松平常的云大部分都是，那怎么会变成龙呢？这个值得想一想。好，我们现在稍微想一想。我再花几分钟跟大家讲一下。后代慢慢把龙的传说越来越热闹以后呢，
就有各式各样的一些 你可能都接触过的一些龙的传说嘛啊，龙还有一句话叫龙身百种，种种不一，这好像是明朝时候的话。这个你真的在讲什么呢？你真的把跟龙有关系的这些不一样的名字的东西我把它收集，真的有一大堆哦。啊，譬如说脚哦，吃啊，连这个肾啊，这个囚龙啊，它都有，古时候都有解释的，说这种龙是什么哪一种龙，通常都说这些东西哈，不是我们真正的那个正牌那个大龙，而是说这个都是龙的儿子啦，龙的太太啦，这样叫的，就是它的比较次等的眷属那种味道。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种传说？一个动物怎么或者这个，譬如说雷电，怎么会有这样子的这么多东西出来啊？我们等等回头再看。还有一些也是类似的一些传说，说有这句话可能很多人都听过嘛啊，龙生九子不成龙，各有所好。这个你只要把叫做龙子的东西哈，把名字全部收集起来，不止九个哦。九就是说很多的意思啊，收集起来有十几二十个，我把它全部写在这里，有些字我都没见过，像这些连那个电脑里打字都打不出来的一些字，打出来我也不认得，也不会念的那些字，反正就有这么多奇奇怪怪的名字，有的是用在，哎，有一个大家一定会认得的，这个，有没有？饕餮大家都认得嘛，这个就是贪吃的龙，就这样。那有一些龙是专门看门的龙，有一些龙是只是这个比如说是庙屋顶上用的龙啊，就是把这龙子就各式各样都拿来用就对了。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奇奇怪怪的变态种啊？我们等等再看。好，我现在还没有开始讲到龙，我刚刚讲的是什么不是龙嘛，讲了一大堆。可是这个龙本身哈，我们看一件事情，这个事情呢是看龙这件事情，这是我自己感觉到的一个蛮有证据性的一个思维方式，就是这个字，这是我们现在的龙字，这个是写得很漂亮啊，不是我写的啊，这是黄庭坚在松风阁里面的，我把它拿出来，写太漂亮了。这个龙字啊，我们现在花差不多10分钟吧，看这个龙字，我觉得这里面很大很大的玄机在里面啊。这里我就收集，这个是一个字典里面，书法字典里面收集各式各样龙字的各种历代来讲，各种龙字的写法。你应该都差不多都会认得了啊，各种写法。等等，我们再仔细看一下。这个呢是那个康熙字典里面，康熙离现在300年啊，300年前把这个龙字在做收在字典里面的时候，除了解释龙本身以外，他有说，哎，这个龙的古时候的写法有8种，其中有一些也在这里出现了啊。有8种写法，你看康熙字典里面有4万多字哦，没有一个字有这么多种写法，有很多字有个2-3种，最多了，居然还有8种写法，哦，为什么会这样子？很奇怪。这个现在要开始要问的一个问题是说，我问大家，这个龙这个字啊，笔画那么多。假如你要去查它的部首的话，你觉得是查什么部首？龙是什么部？哎，答案就是龙部，它自己就是个部首，它不是拼出来的，它自己本身就是一开始就有这个字，哦，它不是说好几个部件把它拼起来成为一个龙，哦，这一点很重要，就是说我们龙这个字本身怎么来的，我们看一下。这一张很关键很关键的一张图哈，给大家看，这个是故宫的张光远先生哈，他把甲骨文大家都知道，3000多年以前的啊，商朝时候，把当时我们现在
解释得出来说叫做龙的字，他都把它收集在一张图上面。啊，这是故宫出的一个龙年特刊里面，这是几十年前的啊。这个可以看出来是什么呢？是最早的人哈，他们，你知道甲骨文是干什么？就是象形文，他在画一个东西，他在画龙。这是最早的人，我们的先民说，我看到龙是什么样子，我把它画下来，画出来上百种样子，全部聚在一起长这种样子。哦，这个是很关键的一件事情，他们在画什么东西。这个是甲骨文，大家可能知道是从1899年，就20世纪开始的时候才被人认识到，再早以前根本看到也不知道是什么，就把它丢掉或者磨成药来吃了这样子。甲骨这些东西啊，所以这个不是很古老的知识，这是古老的东西，但是我们对它的了解是近代的知识啊。注意到这一点。当然我们就是说它到底在画什么啊，这个是最早的甲骨文。哎，你还可以对照说当时商朝的时候的一些出土的一些文物啊，都是玉器啊，就是小件的一些玉器。你看这些东西长相，这个都是认为是当时在描述龙。你看这些龙跟我们自己想象的龙很不一样，对不对？所以我要你们把这个现在你脑子里的龙的概念去掉，我们看的是最早的时候，当时的人觉得龙是什么样子。这些东西哈，其实跟你这个画的写的字有很多就是可以完全对照的啊，你可以找出来刚才那某一个长得跟这其中某一个一模一样，真的都可以的。也就是说他们实际上真的是看到这个东西画下来还做成东西，这是一个东西哦，不是想象出来啊，这是他们真的看到过的哦。这里还有都是最早最早的龙的这种描述。这个是我顺便再摆在这边，这是已经到周朝战国时候了啊，东周了，这是很后来的了才变成这个样子，最早不是这个样子啊。当然现在已经变得更的流畅的那个样子，很长条的啊，那是现代了啊。这个都是很多就最早的龙的形式。好，我刚刚讲的是甲骨文，甲骨文往下再开始演化演进的时候叫做变成金文，金就是金银财宝那个金啊。为什么叫金文？是开始有铜器出现，青铜器上面刻的那些文字已经比甲骨文要进步了，进一代了啊。那金文里面呢，这个也是商朝周朝的时候啊，还是2000-3000年的时候的事情啊。那个里面的龙字呢，花样就比较多一点了。有一些你看跟刚才是一模一样，有没有长这个样的，这些跟刚才那个很像嘛。但是慢慢这还是张光远先生收集的啊，慢慢最后这个龙字就出现了，有没有？它是一个演化的过程，会越来越复杂，没有错。但是有一个有迹可循的哦，就从早期长那个样子，慢慢最后变成这个样子，这就是我们现在认得的龙字啊。所以这个也很明显的证明说这个字不是拼出来的，这个字就是一个字，也是在画一个东西，只是说画了一个东西慢慢把它复杂化变这个样子啊。这个字是龙字的来源。我们现在还是要问的是它到底在画什么。我顺便讲一个蛮有趣的现代的事情，这只是附带讲一下。这个就是我们的龙字嘛啊。可是这个2000年来这个龙字呢，尤其在书法的人的时候喜欢把这个龙字写成这个样子，只是为了好看而已啊。好，那也可以啦，没有关系啦。但是呢现在发生一个蛮令人遗憾的事情呢，是大陆上在简化这些字，对不对？就简体字啊，他把龙字也处理了。虽然龙是它本身一个字，它不是拼出来的，可是被大陆
我觉得那些人的学问真是不太够了，我真的这样讲，很遗憾了。他把龙字呢，要把它简化，简化呢，好，他的思维就是这边都不要，这个就叫龙。但是哈，这个字哈，你去找古字有这个字的，《说文解字》里面有这个字，不是龙，这个字念芒，这是什么东西呢？这是什么意思呢？《说文解字》写的很清楚，就是这是一只犬，啊，一只狗，然后有很长的毛，这个是长毛狗的意思，啊。好，那大陆上说我要把这字简化，他是想说变这个字，他还不是变这个字，他把它变成这个字。假如这是长毛狗，你觉得这是什么？就是短毛狗嘛。这很遗憾哎，你看啊，这个很神圣的一个字哦，现在变成短毛狗了。所以我是跟大家这样讲，我其实心里面很痛心的啦。这中国文化就这样被。就各式各样的办，就这样子情况之下，就被一些不太有知识的人破坏掉，真的很遗憾。这是我现在只是跟大家去讲，顺便讲一下。倒是日本人哈，很奇怪。日本人用你现在到日本去，你去找他们出现龙字的地方，到处都有。他们大部分用这个，有的时候也用这个啦。大部分用这个样子，这是康熙字典里面的出现的，都是古字啊，龙的古字。大日本人用这个字，甚至说有三点水的龙呢，它也是三点水在这里讲加上去，就这样，这就是他们的龙字，念作六，这个是中文发音，这是他们日本人自己的本字的发音叫他住。Anyway， 写起来就是这个样子。我现在跟大家为什么把这个拿来特别讲一下啊？你等你就会，我在讲的东西里面你要注意的就是，这个写法是有带尾巴的，这是有个尾巴的东西，古字的其中一种。我觉得这个倒是很有道理，这个是完全已经没有道理的事了。好，我们就是说什么"礼失而求诸也"，真的是我们自己失掉了。日本人还帮我们保留了，等等，我们看一下为什么日本那个保留的还真的保留对了。好，我们现在稍微就回头看一下，说，我们目前来讲，我们已经觉得说好，我们的最这个对龙的这个就是 review 一下哈，说我们龙对龙的了解是什么？龙哈总是千变万化嘛，来去无踪哈。很重要的是它是一种通天的神物，尤其早期的记录里面通通是这个概念，它是通天的神物，都是一种神物。就甚至你说龙的发音哈，是一种很沉重的风雷声，这个龙的发音从说文解字里面就有说它是应该怎么发音，就是龙的发音，意思就是这个声音。这个龙为什么是龙这个声音哈，我们等等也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一句很有名的描述，说龙是什么东西的时候呢，每一个都会用到的，因为这个是一个最权威性的描述。这个权威性的描述是已经在2000年前了，不是最早的了，是只是2000年前而已。东汉的时候，许慎的《说文解字》里面，注意看一下他写什么啊，说龙。他说从肉飞之形，是说这个它是一个误解，他是说这个字的拼是从肉是这一部分，飞是右边这一部分，他说这个字是拼出来的啊，这个我们现在知道他错了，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证据，从甲骨文到金文已经知道不是这样子。可是他为什么会有这种错误呢？原因是因为许慎并没有见过甲骨文，他没有见过比他更早的象形文，他没有见过，我们现在才见到过，啊，这些甲骨文，这是他的一个错误。好，这个错误本身呢，当然就存在了啊。同审声，这个是他发音，就是龙的这个声音，这个发音。
现在这个字怎么念？你要进去说文里面把这两个字当时怎么念再拼出来啊。所以我们知道龙经过这样解释以后，龙还是龙的声音那个念法。他解释了，他说灵虫啊，虫不是虫啊，古时候叫虫是动物，而且是大的动物。大家都知道大虫是什么吧？大虫就是老虎啊。啊、哦，母大虫嘛，就是母老虎嘛，对。他说这个龙是什么呢？是身上有鳞的动物的最大的那种，是一个长啊、哦。注意后面的几句话，能幽能明啊、哦，它可以暗可以亮。什么动物还可以亮可以暗？到底是什么？它能够细能够聚，有时候小有时候大，不知道是什么。能短能长。也不知道它是什么。最后还有一句，春分而登天，秋分而潜渊。这句话后来 有拿来作为解释，说这种动物是冬眠的、啊、我们再看一下，其实没有一个动物秋分就去冬眠的啦，不会这么笨的啦。好像有这个冬眠了半年，没有这种、啊、但是这句话呢，待会我们看为什么很有这个作用。好，还有一些现象呢，这个是我们都对龙的一些概念里面呢也都了解到了。龙不是自己就出现，它每次出现的时候啊，有各式各样的物理现象。你注意看这些，不是我编的，都是收集来的。他的动作这些也不是我编的，他真的在形容他的各种动作的时候就出现过这些字。你把这所有东西弄在一起，长相是这个样子，是这样的一个意义，他有这么多行为动作物理现象，发音是这个，他有这么多变化的情况，还有颜色的、哦、这个龙的颜色呢，管子里面说它形容披五色而游，五色不是说它有彩色，不是说它彩色，而是说它有各式各样的颜色。啊，龙没有彩色的，通通都是某一种颜色，但那个颜色很多，有的时候是青龙、苍龙、赤龙、白龙、黑龙、墨龙、玄龙、乌龙、黄龙、金龙、银龙、火龙、灰龙、土龙，没有彩色的啊，全部都是某一种颜色。什么颜色都有，这个是我们整体来讲对龙的早期的概念。好，我们现在把它摆在一起，是说那个时候人看到的叫它是龙的东西到底是什么。你看一下，你看哪一个像，譬如说你要画一个龙，假如它是红泥的话，你画出来的样子会是这个样吗？不可能吧。我要你画一个红，你画出来什么样，一定是这个样子嘛，就这样子嘛。我叫全部的人去画，通通画出来都是那个样子，不可能有这个样子的，绝对不是的。你说这是雷电吗？真的不像耶。你说这个是蛇吗？鳄鱼吗？你觉得哪一个像？你要画一只蛇，你会画成这个样吗？这些东西都是站着的，一个很大的头在上面，底下有尾巴，这个尾巴从哪边绕还不一定，有这样绕有这样绕，所以这个字形出来就是一大堆，到现在都还有古写法一大堆。到底是什么？你注意看这里面哪一个像。我觉得哈，这个东西最像，你们注意到它是站着的，上面有个很大的头，它左弯右弯不一定的哦，有尾巴的哦。你回头看一下这所有的解释，很强烈，来去无踪，真的千变万化，通天。你看这些东西全部都有，这些东西全部都有。
它是风雷的声音，它有各样的颜色。你注意看它这里，能幽能明，能细能聚，能短能长。你知道龙卷风什么时候出现？春天。你知道龙卷风什么时候不出现了？秋天。我觉得这个东西，你看这个东西长相，不就是这个吗？你看就有几种颜色，有黑龙，有红龙，有什么都有啊，有苍龙。我收集一些其他更多的给大家看一下。能幽能明，有亮的，你的角度不一样，就是能聚能细，全部都是这个样啊。注意它都是站着的哦。这张照片很有趣，这闪电的时候那一瞬间照到了哈。古时候的记录有说龙出现的时候有带闪电的，还有带冰雹的。这个照片里面没有冰雹，实际上这附近一直都在下冰雹的。哦，风啊雷啊那个声音啊当然全部都有。这种当然是已经触地了，把那灰沙全部都卷起来以后了，这是刚触地的那一瞬间。这个大家都知道，龙出现的时候记录里面都是这样讲，不是常常不是单独出现，会很多两只三只以上会同时出现。龙卷风真的是这样，它不是单独出现的，有的时候很密集的就出现好几个。就是很早期的一些，这注意看刚才的所有的照片全部都是美国，全部都是美国，包括这里。待会我们回来会讲为什么都只有美国。这是最早期的美国的版画里面，当然没有照片，这是龙卷风的第一张照片，1884年，这其实已经有三个出现了。这是更早的话，只有版画而已。你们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啊，龙卷风这个东西啊，我刚刚有一张图，这是龙卷风形成的时候，它我们通常照片也就这一块了，实际上不是只有这个啦。看上面的结构其实很大很大，啊，这种东西你要是几千年前的，是你在看到这样的东西，我们都只是照片哦。你去看那个影片的话，你的感觉完全不一样哦。啊，你假如碰到这样的东西，经过你的那个你住的那个村庄什么，很少一通，然后你的感觉是什么？你的反应是什么？这也是一些这个劫后余机啊！你看这个龙卷风就这样走过去，啊，这一条就全部都破坏光了，房子都没有了。这个是你看龙卷风在转嘛啊，转的时候一路走一路转，这是麦田里面留下的痕迹，这是现代的。我刚刚讲说龙卷风还有它有什么龙子啊，比它小号的那些一大堆，各式各样啊。讲那个龙啊，龙卷风也是啊。我刚才照片里面都是真的是大号的正牌的龙卷风啊，啊，英文叫 tornado 啊，这个实际上是西班牙字。为什么会有这么奇怪的西班牙字用在这边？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是说在人就西方人到美洲去殖民以前啊，龙卷风这个东西啊，在世界上即使是今天啊，很少很少很少，要有也是很小的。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东西，不是什么特别让人家这个注意的事情，所以记录都很少，连名字都没有。一直到人类西方人到了美洲，去往那个内陆去殖民的时候，这是1800多少年以后，才知道说天下有这种东西，才感觉到这种东西的可怕，这种震撼力，它的威力，它的才慢慢才。人类的知识里面才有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一直也都没有名字，用了当地当时西班牙在那边殖民的时候用了这样一个名字。
这是大号的现代龙卷风。注意啊，还有很多小号的龙卷风哦。有一种在水里发生的，哦，有几张图给大家看，很有趣啊。这叫水龙卷，其实就是小龙卷风啊。可是小到说，因为它在海面嘛，那温差不是这么大的时候，那个龙卷风即使形成也是小小的，哦，在水面就叫水龙卷了，啊。这个样子是更奇怪的啊，哦。这是从空中照的一些照片。这个在台湾的俚语里面有啊，你现在有时候新闻里面就会说什么屏东外海隐隐约约看到一个小龙卷风，就是这种东西。哦，叫龙吸水或者叫鼠尾风，这样真的很像鼠尾哈，哦。就是说，这确实有这种小号的东西啊。我给大家看一些照片啊，这是水龙卷，这也是水龙卷啊。有时候一出现在水面上，出现好几个啊。注意，真的也有很多讲到龙的时候，他说跟水有关系啊，确实是有一种水龙卷。双龙出水嘛，有没有？哦，我觉得这个就是双龙出水嘛。你看到这个，你怎么去形容它嘛？你并没有知识说这个是什么。以前你觉得这是一个活的东西啊，像一个大的动物，通天的一种动物。哦，这里面呢，哦，这个地方我稍微待会想到的话，我再跟大家再讲一小小段。像这些叫做陆龙卷，刚刚是水龙卷，你看真的像鼠尾哈，嗯，很有趣的，这种很少，这种是沙漠里面经常有的一种叫做 Dust Devil 啊，是沙漠的精灵。也许大家在看电影里面或电视里面讲到沙漠的那些情况的时候，啊，就会莫名其妙哗哗哗就出现一个这样的东西，然后几十秒钟以后就没有了。啊，这个是很普通，在沙漠里面每天都一大堆的，啊，这种也许你看到的话也是会觉得说啊，这是某一种龙吧，啊，但是也不是最大的那些龙，是不是就是那些小龙就这样子传说就出现了。还有一种叫做微豹，这个不是龙卷风，但是跟龙卷风刚好相反，龙卷风是往上，这个是压下去的，啊。这种东西很可怕，在飞机场假如都要追踪这个的，啊，飞机飞起来的时候，你要是不知道有这个微爆的话，很多现在认为说飞机场就失事的飞机，不管是起或降的时候失事，很可能有很多是被微爆整个往地上把它砸下去，当然就失事了，啊，这是另外一种形式。好。我现在再把刚才所有的列出来，甚至还我又加了几个，也是一些新的理论里面提到的。甚至有的说龙是不是像胚胎？为什么？因为刚刚看到那些这样子长相的那种，哦，真的有点像胚胎哦，有点像地蚕哦，地底下那个蚕，那个小动物的那个幼虫啊。当然，我觉得不可能的啦，不会。怎么会这个就变得龙了呢？还有说是不是河流，都不像吧。还有的说是不是以前真的有龙这种东西，还有的说是不是全部加在一起。那这种理论当然就没有什么特别需要去讲了，这种就是其实就是不用去讨论这种意思啊。当然这不是理论了，这些理论其实没有证据了。好，我再花几分钟跟大家讲，介绍一下最早的中国记录里面讲到龙的时候，他用的形容词，我们现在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啊，最有名的一个地方就是《易经》，《易经》里面第一卦的乾卦里面就一直在讲龙，我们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你今天去书店里面买《易经》的书，啊，都有所谓的解释。不要被骗了，那个是现代人解释，或者是古时候某一个人的解释。其实没有人真的知道最早的解释是什么，也许有都被秦始皇烧掉了，我们不知道。啊，这个里面讲的事情，其实没有人知道他在讲什么。啊，你不要说这个书上有写说这个就拿来占卦，它代表什么什么意思，不要真的去相信他的解释。但是我们把这些词拿出来看。
潜龙勿用，见龙在田。我希望你们一面看这个时候，一面在想说龙卷风像不像？真的很像哎。这个当然你们念金庸小说里面都会出现嘛啊。这一招叫做亢龙有悔，这样有没有记得啊？这当然都有来源的啦，就是乾卦里面啊，云从龙，风从虎，云从龙。刚看到就是云啊，云做的事情啊。再看一个很有趣很有趣的一句话，就是第二卦了，坤卦里面有一句话叫龙战于野，其血玄黄。这句话在讲什么，当然一样没有人知道他讲什么，但是有后来的解释说，这个是说这个龙就是蛇，战呢就是在斗吧，或者是在交配，不知道，就讲这样子。我很非常的怀疑，有两只蛇在野地里面，在不管在干什么，值得把它写下来吗？变成一个卦里面这样子吗？以前人不是说我要想一句话就把它写下来，他要刻下去这样。什么？你在外面看两条蛇在打架，这个变成一个这么了不起的事情吗？不会吧？我觉得他在讲这样的事情啊，龙战于野啊，这个才是什么？这才是值得记的事情啊，对不对？下一句更有趣了，其血玄黄，玄是黑色了，是什么意思？它流的血是黄色跟黑色，你要看到龙卷风过去，它下来的雨啊，里面全部都是沙，都是泥，什么颜色？黑色、黄色。我觉得它真的就是在描述刚才那种大场景，而不是说两条蛇在野地打架。很奇怪，为什么会有人最后是这样解释的？我真的想不太出来啊。在《左传》里面，这也是很早啊，这是西周啊，春秋时候了，啊，东周了。有两次讲到龙，只有这两句话，一个是说龙斗于郑朝郑国的石门啊，某一个宫门外面的某一个渊，一个河谷里面，记了这句话。这个标准的解释也是说那一年有蛇在那边打架。你觉得会吗？有蛇在那边打架会写到《左传》里面去吗？29年又写了一句话：“秋龙现啊，出现于绛郊，在这个郊外，这龙在这边出现了。”假如是一条蛇在那边出现，你会写在《左传》里面吗？不可能吧？他在讲什么呢？一直都没有人知道他在讲什么啊！啊。那不是蛇，会不会是鳄鱼？为什么会有人认为是鳄鱼呢？是事后这件事情以后呢，当地的国君啊，魏献子就问他一个很有学问的一个幕僚叫蔡默，说：“哎，传说中以前有龙，哎，现在怎么没有啊？哦，以前还有人养龙呢。”这个蔡默讲了一大堆，好像在描述养鳄鱼。啊，我把这个是拿来讲呢，这个是2000多年前。我觉得这一段传说的这个记下来的这个意义是说，那个时候的人已经不知道龙是什么了。2000多年前他就已经不知道了，他也不知道，他答的也不知道。但是有人记下来有这个现象发生的时候，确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他们得到的讯息是这个，但是他看到的是什么，他也不知道。还有一些很多这个记录，类似比如说飞龙乘云，腾蛇游雾，一个天上一个地下，各从其类。这显然人跟蛇是两回事嘛，一个在天上，一个在地下。好，我们再看一下当初这个最有权威的这个《说文》里面的。我觉得许慎写这个的时候，他也不知道龙是什么，他只是总结当时对龙的概念，把它写成这样子。你去问他，他也不知道是什么。这是2000年前，但是他的形容词真的完全是，我觉得很像很像。
是龙卷风。我再花两分钟跟大家讲，龙卷风在中国的记录很少很少，因为我的解释是，有文字以后，其实龙卷风已经很少了。哦，这个我待会最后几分钟我特别要讲的，就是这一点。真的是有一些记录了啊，最有名的一段记录在《庄子》里面，这都是战国时候啊，是东周的时候。啊，有一种鸟叫做鹏鸟，很大很大，然后它的行为呢，它会团这个扶摇而上九万里。它扶摇是什么呢？它就扒着这个一个叫扶摇的东西往天上冲九万里。然后这种有这样的鸟，它到底在讲什么？后来的一些解释里面，你可以看出来他在讲什么啊。扶摇呢，是叫做飙，飙是什么呢？暴风从下往上去叫做飙。这个飙呢，跟我们现在用这个飙是同一个意思，这就是飙，也叫扶摇，是一种往从下往上的暴风。这个不就是龙卷风吗？在这个地方还另外加了一个字叫羊角，我觉得这个羊角两个字是后来那个注释哈，人家后人的注不小心写到文字里去了，也就是说后人在解释什么叫扶摇的时候，他写过一个字叫羊角。羊角大家很容易就知道是什么，六学穷里面其实有讲出来，玄风叫羊角风嘛，就是龙卷风的古名啊。哦，所以有这些记录，很少很少。好，我们现在说什么在那边飙车啊，飙来飙去的，其实你去查一下飙是什么意思，就是龙卷风哦，当时没有其他的名字啊。也就是说你把它总结一下，在古书里面叫扶摇的，也叫羊角，也叫飙，也叫这个飙，也叫这个飘，这都是古时候的名字，也不统一，出现也很少，我们知道它现在就是讲的龙卷风。这个词哈，龙卷风这个词又是怎么来的呢？我也去跟日本的朋友也都讨论过这件事情啊。我的结论是这样，这些日本用字哈，当然他用中文字啊，他怎么发音呢？他有两种方法，一种是用中文发音，一种是用日文发音。有些名词他用中文发音，有些用日文发音。譬如说台风这个东西，日文就是用中文发音，它叫台风啊。这个实际台风这个字，英文也用了台风嘛啊。这个字是中文名字哦，是全世界都在用了 啊。原因是它就是一个中文的音，就是啊，就是用了中文。日文里面呢，龙卷风呢，两种写法啊，它不是用中文的哦，它这个风也不是用风哦，它用完全用日文的发音，龙就是它处。卷就是 maki， 风就是 kasi， 这样。我说你们日本人叫龙卷风要念这么多啊？要他出 maki kasi 啊？他说是啊，我们就这样念啊。啊，这是用日文发音的。我的感觉是，中文里面现在叫龙卷风，其实不是古名，古时候没有这个名字，古时候一大堆名字也不统一。现代的名字哪来的？是从日本日文，我们倡导白话文的时候。取了很多其实是日文的用法，他当然是用中文，但他用的是他发明的，或者是他用的中国的古时候的用法啊，有很多这样的名词。那龙卷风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例子。是我这是只是说这个名字怎么来的。最后我想讲一下，就是说，就有点像竹龙那个味道。竹龙就是哎，最早3000年前以前有人看到竹龙，后来就。慢慢也都没有了，后来根本连人就是这个极光啊，后来根本也就失传了，说竹龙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是什么东西，根本后人根本就不知道了，一直到现在才回头去想才会知道啊，这是因为我们目前科学发展以后的事情。这个龙卷风嘿，好像真的也是这个情况哦，现在全世界龙卷风每一年差不多有发生大的哦，我讲大的不是那个屏东海面上看到一个小小的小水龙卷，那不算啊。大的龙卷风差不多会发生1000个，全世界一年。
90%全部在美国，全部都在美国的中西部的大草原区，其他地方国家偶尔可以有，很少很少。啊，这张图就是美国，这是美国整个嘛，啊，这是大草原区啊，每一个就是某一个很强大的龙卷风的轨迹，把它画在一起，你看非常热闹。那我们要问的问题是，啊，你说龙是龙卷风，那是几千年前的事情，在中国的被人家看到，然后把它变成龙这个东西。那你现在到中国大陆去看，没有龙卷风啊？偶尔有一些报道，有一些比较小型的有，不多啊。其实，这我觉得背后的原因是气候在变。现在的气候，全球气候形态呢，很适合美国发生龙卷风，其他地方很少。这个不代表说3000年前也就是这样子，绝对不是。3000年前是什么样子？世界上一定总，假如有龙卷风的话，不一定在美国发生呢。好，我们待会再看一下。我们现在先看一下说，说我举几个很大的例子，说我们气候其实一直在变。哦，大家在从小长到大，这个很短的时间里面，其实不太感觉到说气候有什么变。哦，你时间长一点，你看气候其实变得非常厉害的。譥如说，我们地球现在每10万年有个冰河期，哇，这冰河期实在是太大的一个变化了。10000年前，我们地球才从上一个冰河期苏醒过来，人类的文化才从那时候才开始发展嘛，对不对？哦，人类的文化都是从6000-7000年，不管是全世界的哪一个角落发生，都是那个时候才发生。原因是因为再早的话是一个冰河期，冰河期暖化回地球苏醒过来以后才发展文化。啊，这个我们其实都知道，在这段时间里面，海水面上升了130米，这不是我危言耸听，这是真的啊。以更短时间来讲呢？差不多有几千年有一个叫做大暖期，一直到3000年前才开始慢慢冷回来。这个时间跟我刚刚一直在讲的真的很吻合。这个是我们龙的概念开始没有的时候，再早有，甚至甲骨文什么东西都记下来，再往后就没有人知道龙是什么了。这个是气候变迁，也是在3000年前左右开始有一个很大的转折。哦，更早的话你们都知道华北都有长很多竹子的，哦，有象，哦，有犀牛的都有的，哦，现在都没有，哦，因为那个时候比现在暖，这个在地质史上都是知道的事情了。更短期的15到19世纪被称为小冰河期，蛮冷的那一阵子。当然现在我们知道人为造成的温室效应又开始在变我们的形态，气候形态。所以最后我想要讲的一点呢，就是说目前来讲啊，龙卷风为什么都在美国？你看它必须要温度、湿度、气流，这个干湿，这个地形高低，所有的东西都对的话，在那样的情况之下，目前来讲它是有很多很多龙卷风会产生。这是现在的美国，我们现在是讲的3000-4000年前的中国。你看中国跟美国来比较的话，纬度是一样的，地理环境很像，西边高，东边低，北边是一个大的冷气啊，西伯利亚，南边是海，哦，这个气流中间的每一年季节的交换，这中国跟美国真的很像，哦，就整个地理跟气候条件来讲很像。这个气候稍微有一点点变啊，就可能造成你有龙卷风或者没有龙卷风，这是我目前的了解。这个龙卷风产生是要条件都对的话就会产生的。目前来讲，美国就是会产生龙卷风的情况。3000年前是怎么样？4000年是怎么样？我们当然不，这个要知道这么详细是不可能的了。我的感觉是，这个好像就跟竹龙那个意思一样。
龙也是走了，现在走到美国去了，以后气候变，也许还会回来了。这也是算是一个希望吧，我们都是龙的传人嘛，哈。好，那我就讲到这里，后面还有一些小的这些 information， 那我们时间也差不多，我就讲到这里，好不好？谢谢大家。非常精彩哈！好，我们现在就开放，请看看大家听得那么尽兴，所以有什么问题啊？好，请。各位朋友，大家好。那我想提四个问题：第一个是极光跟红色精灵有没有什么样的关系？第二个是，赵教授刚刚有秀给我们一张照片，说，一个极光是一个环状的分布，那为什么中间是空的？好，那第三个，我们能不能从极光的分布范围来推断范艾伦辐射带它的位置跟它的电磁浓度等等，和它的变动啊？那第四个，如果因为据说在新加坡曾经看过极光，那种很低纬度的地方，那如果台湾有极光的发生的话，我们台湾看得到、观察得到的话，那在台湾地区的通讯GPS 定位会不会因此而受到一些影响？谢谢。好，这个问题 很好，而且很深入。第一个，我很快跟可能可以直接就回答。新加坡要看到的话，第一个，可能看错了，也可能报道错了，也可能看到是在某一个卫星的高度，有可能勉强。假如是在地面上看，我觉得啦，我因为我不知道确定，但是那个是非常不太不可能的事情，啊，那为什么会在只有在中间，只有在一圈，而中间没有呢？原因是因为这些粒子进入的地方，它是在这个弱磁场弱的地方就开始进入了，从这个地方就开始进入了，这个地方其实来源并不多，因为太阳在这个方向。假如你在太阳在这里，那也许就直接进来，这一小这个中间一大堆都没有问题。现在的来源都是从侧面来的，它要进入的时候呢，在弱的地方就已经开始进入了。你看它进入的时候呢，它并不是在最北边才进入，在某一个弱的地方就已经开始进入，到最后是这样一圈，这个可以了解吧？对，没错，对你这句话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重点，是。你真的要看极光，拜托你不要到磁北极去，看不见。你要到阿拉斯加去，这个纬度只有60几度、50几度就可以了。纽约有时候都看得到，像这一次，强的时候它南边就更容易看到，因为它进来的地方就更南边就可以进来了。强的话，可是你要到亚洲那一区，其实还是不行。你看这个地方是西伯利亚北边，勉强看到一点。你到中国去，在那个后面，但是看不到了。这个完全是正确。在这个地方出现的时候，假如当时有一个卫星从后面看南极的时候，应该几乎就是一模一样，两个大圈圈。对。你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红色。精灵是地球里的，是外太阳。其他的问题，请。老师，我想请问一下，如果因为极光是太阳风的吹出来粒子跟地球上的大气作用产生的，那么我们如果在其他的行星系统上有看到极光的话，是不是可以断定说那颗行星，那个太阳系外那颗行星就处在于适合人类居住的居住圈上？你可以下的结论是，能不能适合居住这个是不行啊。
你可以下到的结论是：第一个，它有空气；第二个，它有很强的磁场。你可以下这两个结论。你甚至还可以下更多一个结论，是说它存在的是哪一种空气。因为从这个光谱里面，你可以推断说它是哪一种，是氧原子、氧分子，还是二氧化碳分子，还是甲烷分子？那可以从光谱可以出现的。但是它能不能居住人不知道，因为它譬如说有没有水我不知道，有没有温度是不是太冷我不知道，你知道的只是某一些现象，有空气，那空气是不是有毒的我也不知道啊，有磁场知道这两件事情。请教授你好，就是像那个我觉得就是像社工好龙啊，所以古代的社工看到龙当然一定会跑，因为那是龙卷风，然后像那个画龙点睛可能也是相同的道理， 那面墙可能是被龙卷风吹走。那我是想问那个赵教授，是像除了烛龙还有龙这些传说中的那个神物，是不是在现在也是以其他有没有像类似这两种东西也是有自然现象可以解释，但是古时候我们不知道。这个问题我觉得很有趣，因为我自己也在收集这样的东西。有很多这一类的例子，但是好像没有像这么戏剧化。假如我讲的是真的话，其实烛龙的故事已经够戏剧化，那个是确定是真的了，已经是那个样，已经证实是这样，那个确实是蛮戏剧化的一个故事。那还有其他的有很多，我举一两个例子，譬如说从很早的记录里面讲到天文志的，因为天文在中国历史上是很重要的历史书里面很重要的一个部件啊。你看什么不管什么书都有天文志这部分，很多很多时候会出现太阳里面有鸟，有大鸟，有乌鸦啊，什么还有黑子，它真的就叫黑子，就这样叫，我们现在知道就是太阳黑子，当时不知道是什么啊，实际上现在我们知道太阳黑子的存在，太阳黑子是什么其实大部分人还是不知道了，只是说有些科学家研究的知道，这也是一个例子。还有很多例子啊，天上的彗星是什么不知道，流星掉下来陨石是什么也不知道，就会乱七八糟的解释。还有一个跟龙还有一点关系的是，真的有很多地方尤其地方志啊，他会记挖到龙骨，真的挖到龙骨啊，还叫龙骨啊。我们知道它不是，它也是很大啊，出来这个脊椎骨一大条，它都会讲啊。以前的人觉得说这个就是龙，但是这个不普遍，这个、很少。但我们现在知道真的是龙骨了，是恐龙骨了。因为大陆上真的是那个古老地质的地方，现在世界上出龙骨那个化石的地方最多的最热闹的地方就是中国大陆了，真的很多很多各式各样千百种什么年代都有，古时候的人当然会挖到这些东西啊，也叫龙骨，但是不知道是什么，这一类过去不知道是什么有记下来，然后就开始做变成一种传说，这一类的东西很多，只是这两个例子会比较更戏剧化，我觉得是更，因为这个事件是比较大，一个极光你看到的话真的很震撼的，一个龙卷风你要看到的话你绝对不会说哦就怎么样，不会的，你一定会把它变成一个神话，一定那个太了不起的东西了，只是说后来没有了，所以我们就不知道它是什么了，这是我的想法了。教授你好，为什么我问一个最基本的问题，为什么你会用做这个题目，就是研究龙来引射到龙卷风是为什么？第二个就是说去年在网络上有介绍一本书，就是《山海经》的注释，就是好像是我记得是马来西亚那边的学物理学家的教授，那对于《山海经》的注释他们是说可能是外星人，就像西王母夸父追日等等，他把它影射为可能是外星人的存在。那我们知道教授是学科学的又是学物理的，为什么就是说你在学新的东西
的时候，又会追到拿山海经这些东西来验证，那是这些为什么这个过程是怎么来的？好，这个问题真的很有趣啊！我可以说一点，就是说我自己的过程吧啊。不过你刚刚讲到第一个，就是说《山海经》到底是什么啊？这种说这《山海经》光是经本身就有三万多字，条目大概有几百个、上千个，那解释的书历代很多啊，现在版本也很多，大致上都认为说这是一部真的叫做奇书啊。我相信，假如大家对这个东西、这个书有中国古代传说有兴趣的话，真的是一本奇书，啊，连那个连司马迁在写《史记》的时候，他都说过一句话，说像这个《山海经》里面讲的话，他说他都不敢讲，因为太奇怪了，因为他写历史要正派嘛，啊，这里面的事情啊，即使你现在看有很多一定是乱讲的啦，但是他到底当时是为什么会这样讲，比如说有九头鸟，他一定没有九头鸟这种东西，但是他到底在讲什么，这是另外一回事情啊。假如说有现代的科学家认为说这里面有很多东西可以跟外星人的来访做某种连结的话啊，我个人的意见是你就当作笑话看看就好了，真的啊，因为这是牵扯到更多的科学，我们的科学知识啊，我在 NASA 工作了20多年了，啊，当然接触到的太多太多宇宙太空里面的科学是知道的跟不知道的真的都是非常多了，不必去把太空就是外星人这个观念引进来，那个引进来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科学意义，但是很好玩，这是真的，社会上认为这是一个很有趣的，可以拿来作为一个讲来很有趣的事情来讲，这个无可厚非了，没有问题了，但是不要把它当作科学，你就把它当作好玩的事情来对待就可以了，啊，这是我个人的一个看法。至于讲到说为什么我会想到说这样的事情，也许跟大家这个重复一下我当时为什么会有这样，也就是我觉得最早的来源是就是喜欢东看西看呐，虽然我做的工作是地球科学研究，都是用太空物理的方式啊，这个用卫星观测啊这些工作，这个我在美国的时候我就开始觉得是蛮有趣的事情。这个发源的想法，我自己回想一下呢，是看到了这个是什么呢？这是1970几年有一年是龙年，台北的故宫出的一本书，里面张光远先生的这一篇文章。我看到这个以后，当然第一个感觉就是说他在画什么东西啊，哦，也许你们要从这个故事里面得到什么样的启发的话，我想也就是这样，你看到这个的时候也许你会说啊，好好玩，这个讲到这样，你多想一层，既然这个是甲骨文是象形文，他到底在画什么，我是从这样一个观点去问这件事情啊，这个并不是说古时候几千年都知道有这些现象，也就是意思就是说过去几千年没有人研究过这个事情，现在你在荧幕上看到这个事情不是几千年前都有人研究了半天然后还搞不清楚，不是的，这个是现代人才知道的事情，那现代人就应该有一样有这样的发问，说那他到底在画什么，啊，那这个中间我有一个最基本的想法，就是说他画的东西不是一个普通的到处可以看到的一条蛇啊什么，绝对不是，一定是一个很重要很重大的一个，不管是动物或者事件，我是倾向于事件，因为我自己也是念地球科学嘛，我说这些事件是可以很大很重要，动物大概不会这个样子啊，这是等于说我一点心路历程吧，这样子
那我觉得这个往下问了这个问题以后，再往下怎么样去思考这个问题，就变成说需要多看，而且多了解现代科学告诉我们了什么。哦，这样的事情，假如说几十年前问这个问题，我相信跟现在人的知识真的那个时候是没有办法相比的，在科学上。哦，科学知识我们最近的几十年真的是增长非常的多，不是说以前的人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那我们现在还是一样没有办法解决，不是这样子。以前太多问题他们没有办法解决，是因为他们知道的比我们少太多了。我们在这边都不会说这样妄自菲薄，好像觉得说我们也没什么了不起，过去那么多有学问的人，我觉得不要有这种概念，因为我们知道的比过去最有学问的人知道的都多，我不骗你，真的。哦，既然是这样的话，你能够做的事情绝对比以前的人可以做得多，但是你自己要有一个，就是说我们求学吧，这个过程当中一些组织能力啦，或者你的知识面的广啊跟深度啊，这都当然也都是一些条件啦。有一个问题说，河南墓中的龙虎一左一右啊，跟现在的青龙白虎有没有类似关系？这个我就不知道，这个倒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可以考虑的啊。但是年代中间非常差，非常的多。那个古墓是6000年前，那是没有文字，甚至没有国家体制，没有青龙白虎、玄龟、玄武，还有什么四个嘛啊，朱雀啊，中间是黄龙啊，这个是到了战国春秋战国的时候有那个。